欢迎收看金融曼哈顿节目。好，那么今天指数呢来是震荡走高，那早上的时候指数最低的时候是跌了快要90点，那 OTC 呢早上的时候也是一度是黑的，那么在尾盘的时候中场之后就开始翻红往上了。好，那看到今天的大盘呢，那么拉下影线出来，应该说拉出一根红 K， 那 OTC 也是一样，那这几天呢这个礼拜震荡是颇大的，因为这个礼拜指数也拉回不少，应该说到今天礼拜五的时候呢，那回头过来看指数几乎是从头到尾都在跌，到最后礼拜五今天收下影线开始往上。好，那么先来看看，就是说呢，其实今年以来到现在的话，如果讲大盘它就一个大箱型啊。好，那这个大箱型如果是在箱型低档的话，你当然就不用太悲观嘛。好，那但是每一次它下来的时候就是会让很多人觉得很担心。好，包括的话在这一次的时候，上次是不是破线，好，那跌破那个平台嘛，那上次有人说这里是头部啦，对不对？因为它已经跌破这个跌破这个颈线嘛。好，那后来再下来这一次就也一样，那很多人还是说这好像是一个头部，那我认为这讲法方面来说的话不完全正确啦，应该是讲说呢它就是在等待时机，应该说它就一个大箱型准备到下半年的喷出啦。好，那前面它就没有那么快嘛，那没有那么快的原因是因为现在的年限还在扣高位嘛，好，那就是还没那么快，好，但是它最坏已经过去了。好，所以我们昨天谈到说，昨天你看到大盘的时候很多人看很悲观，好，但是呢却忘了一些事情，对不对？你忘记美国其实已经很强了，其实欧洲也很强，对不对？纳斯达克是昨天讲的时候它就已经创新高了，好，那结果又连续第二天创新高，好，那费半底型也已经要打出来了。好，所以我觉得很多事情它就是有两个面向，好，应该说你看长会看短嘛，那看短的人会说那个营收四月营收没有这么漂亮，那四月营收当然它工作天数也少了，比三月来说是稍微少一些，那再加上第一季的财报也很多人在讲，好，那事实上第一季财报以后也不很重要，好，重要其实是在接下来第二季第三季的展望嘛。好，所以呢前一阵子前几天就是好坏股票都拉回，好，那所以呢到这里之后就准备要正式往上面反攻了，那还是这个大箱型，那基本上面现在箱型低档附近，那成交量也出来了，那所以的话呢买盘已经开始越来越强了，那其实就是说今年就有这个特色，好，就是拉回的时候它每一次都是看起来很恐慌，好，但是呢如果你看得更长一点的人会，他会把握这时候的买一点，对不对？因为你今年是更好嘛，是不是？你今年是整个紧缩的循环结束，对不对？然后要开始怎样，要开始迎向复苏嘛。好，所以去年的紧箍咒里面像是利率去年一整年就压抑了很久啊，对不对？应该说它压抑台股嘛，对，所以去年你看它跌的最多也是科技股，好，因为它就受利率影响比较大，对，但是今年现在美国十年期公债殖利率的头部都出来了，对，就告诉你今年的话整个情况不一样嘛，那今年当然是新的股票会更好啦，好，所以你看看OTC 其实走的就比大盘要强非常的多，好，因为它是一波一波一波一直在创新高，那最近就是一个小箱型整理，好，那这个小箱型整理的话呢，当你在打完底再上去的时候，其实它高档的卖压套牢量其实是很小的，它时间也不长，所以你这边打完底之后再来就会准备喷出去，好，那所以的话今年重点是什么？ OTC 比大盘强，然后再来个股又比指数强，好，那当然经过了这个震荡之后就有两个最重要的东西，好，第一件事就是前两天的时候是什么股票都一起跌，好，营收好的营收不好的都跌，好，那这种反应就是很情绪的反应，那情绪的反应时间都很短啊，好，那就很短的宣泄掉之后，那再来就会回到理性嘛，回到理性就回到正轨，好，所以接下来该创新高的还是一样会创新高，好，该大涨的还是会大涨，好，所以呢应该趁这个时候去把握一些好的股票，好，这是第一个，你第二季还在持续往上的，那数字越来越强的，对不对？那很多股票后面还有大段空间的，好，就是要趁这个时候来布局啊。另外一个就是呢，如果在前一波的主流跟前一波的标股没有卡位到的朋友，那拉回就是第二次的一个买点了，好，应该说你如果错过上市的机会，那这一次呢来讲的话就要把握新的机会，好，当然个股会有一些不太一样的东西，好，因为每次震荡以后就出新主流嘛，好，它不会完全跟前面一模一样啊，所以也会有新的标股，所以我觉得每一次拉回其实都是很好的机会啊，好，因为拉回以后从这里上去的时候这一段是全部都是不一样的概念啊，
那这一段里面也是非常多股票是喷很多哈，然后下来以后这里你看它只有一小段，好，但是其实很多股票也是涨得很凶，好，所以呢，那拉回就是下面的一个机会，通常也是新标股出来的时间啊，好，所以先回到刚刚讲这两个重点一定要记得。好，第一个有些股票就是一大波一大波，然后持续要去创新高的，那之前没有压回，好，刚好趁盘恐慌的时候拉回，那拉回的时候这种股票你就要把握，好，这是第一个走什么走长多的股票。那再来另外一种呢，就是呢每一次震荡之后就会出新标股了，好，所以这就是下礼拜的重点。好，所以下礼拜就是要锁定全新的标股了。好，我们先来看看，就是有些股票我就说它其实会创新高的，那事实上就剩临门一脚咯，对不对？因为已经快要创新高了。来看看这是今天材料哈，那今天涨26块钱哦，好，今天收盘546块哦，所以已经准备要再创新高了。好，我们来看看 K 线，这就是标准的一大波一大波涨不停，飙不停。好，所以呢，来距离前高就只剩一点点而已了。好，所以这大概一开高上去以后就冲出去了啦。好，那么本来也就会冲出。好，为什么呢？因为它的获利还是很强啊，对不对？第一季也公告了嘛，那第一季是7.44，好，第一季7.44，本业其实是比这个还会更强，对，因为三月份它有一个一次性的费用，好，那一次性费用我上次也讲过，对不对？那你如果把它还原回去，三月的获利应该是更高的，对不对？所以到四月份的获利就更强，好，因为那种一次性的费用就是它就只有影响那个月而已嘛。那你要看是本业啊，对，你把本业再加进去的话，它的这个三月的数字，那事实上应该是到了3块多了。那3.6块附近，再加上四月又继续创新高，那四月创新高，幅度还没有非常大哦。好，为什么？因为重点是在后面的5、6月。好，因为你四月刚过场，你现在在反映的就是三月扩场那一块啦。那四月那一块等于现在只有反映一点点啊。好，那接下来会完整反映就是到5月份了。好，所以呢，四月的数字。没有那个一次性的业外，没有一次性的把它扣，没有一次性的那个部分化，那么你算本业可就4块钱以上了。那五月就更强喽，好，因为五月开始，涨价也要开始涨价了。那今年就是一季比季强嘛，对，因为你第二季它小涨价，第三季大涨价，对不对？然后五月以后这个扩场效应就会完整显现出来。那你一开始显现是量，那接下来就是价。好，所以价跟量两个都会一起开始显现，那两个都显现之后，你对 EPS 的贡献度就更多了嘛，是不是？因为毛利率也是持续在往上面走。好，所以这都是值得把握的好股啦，所以我才讲说有时候一档股票它其实就是可以给你财富倍增的机会，而且还不只是一倍增一倍而已哦，只是你有没有跟上，对不对？你有没有把握？因为其实它都有买点给你啊，他又不是从来没有震荡整理过，对不对？那每一次的这个震荡的时候，就是要有人带你上车嘛，至少你不要砍在地板上，因为砍在地板上再回过头来，你不一定有更好的位置啊。好，那他为什么有时候会拉回，对不对？拉回市场的情绪有时候会有情绪性的影响啊。好，那个影响到最后的时候就是有好股票的买点。好，所以呢，来，今天已经准备要创新高了，那反正下礼拜就准备正式分出了。好，那当然扩场效应、涨价效应都会持续发酵。好，所以今天呢，来一样，好，549块钱，差一点点就要继续创新高了。好，所以该创新高的股票，该喷出的股票，还是一样会继续喷出哈。所以才说要把握接下来的机会。好，那么我觉得有时候短线情绪它来的应该是讲说他说会消散就消散啦，因为那个本来就不久，对，那个本来就是很短期的一些效应，那会把一些好股票也拉回，那好股票拉回我觉得就是你去布局的机会。好，因为你的产业还是一样嘛，好，应该说下半年明确的产业，那立即性够强的股票，好，那就趁这个时候去把握了。所以我说有些股票你要把握它很好的买点啊，好，比方像是呢美和快也是一样，那其实它是这一波非常强的股票，对不对？那从低档这个地方开始上去之后，那么随时也准备要再创新高了。好，那么因为它就从线上扩到线下，好，线上到线下，那网红带货，这个其实就是说它现在全球来讲的商机也是越来越大，那当然它不是只有这个嘛，它把其他的并进来，
所以你从线上已经做得非常好的时候，你再把线下来扩出来，那线下又加上复合性的，它有加复合性的商店嘛？那复合性店是什么意思？就是说我又结合了一些异业更强的，对，那我结合异业更强的时候，就有加红加成的效果嘛？等于我名店再加上名人，好，这个意思就是这样子啊，所以它产生的宗教更大，对不对？那当然这里面还有包括金流上面，那金流上面它也是另外一个商机，好，所以我说有时候指数在跌的时候，大家好坏股票都会一起跌啦，那跌到那个跌下来的时候，像昨天很多人就说是为什么呢？对，其实它没有真的很特别的理由，应该理由就是说一个就是营收啦，再来就是第一季的财报啦，好，但是我说营收四月份本来就预期比三月低一点啦，再加上它的工作天数也比较少嘛，那第一季财报就是会过去啦，好，因为那本来就过去的事情嘛，所以它就是反应两三天，好，很短的时间啦，那这种很短时间反应的时候，所以我就讲说你就是要把握好股票，好，因为情绪的反应不会太久，好，但是呢个股东西更长久，对不对？个股该创新高的该要大涨的，你接下来有业绩的有利基的它还是一样要来嘛，所以我才讲说把握好股啊，对不对？那你看看比方像是华孚，我们昨天说你要把握这个布局的好机会，那其实今天就是确实是有很也有蛮漂亮的买点啊，好，那这个半固态射出成型，那么除非你车子不要轻量化，好，那车子轻量化它就一定要吗？对不对？所以半固态射出成型全世界没几家，好，你会说为什么全世界没几家？对，因为它难度高啊，对不对？因为它难度很高，不是你说要进去就该要进去吗？是不是？这都要研究个，这都要投入个十年以上的时间，好，你才会累积出它是全球第一耶，是不是？那半固态射出成型，那你车子轻量化它就是得用到，所以它应用在扩大，对，很多人问我说它为什么要扩厂，是不是？它第三季要扩厂啊，而且它扩厂幅度还很大，对，很多人说扩这么大的厂是不是，那为什么扩这么大的厂，接下来是什么订单，对，那其实你看它的应用就知道了嘛，对不对？之前只有应用在机构界，现在开始用到哪里，连车门都来了嘛，那车门你一大片你就是比机构界大很多嘛，但是你又一定得用嘛，对不对？因为镁铝合金的半固态射出成型，那全世界就没几家嘛。那为什么我一定要镁铝合金呢？对不对？因为你的东西里面的东西在变大的时候，你总不能用塑胶去做嘛。但金属也不很 OK 啊，对不对？所以你金属比较好啦，好，但是金属你要能够用这样的一个技术嘛。那能够这样的技术人又不多，对不对？全球就没几个嘛。那还有是全球最大的，所以才会要扩厂扩这么多嘛。那扩厂更多就是因为你后续还有订单已经源源不绝啊，下面你又有新客户，是不是？所以我就讲说你趁震荡的时候要把握好股票啊。那今天其实也有盘下的，对，因为今天指数早盘的时候是杀了一轮，不是吗？对不对？早上指数是杀下来， OTC 早上的时候也是黑的嘛，对，但是你看今天的华孚今天就是反过来，是不是？来震荡一下之后，来后来上去之后的话，就一口气上去后快要六个百分点了，那快六个百分点哦，那随时也准备要去创新高了，有没有？那尾盘继续拉起来，对不对？所以我就说它其实整理过哦，好像整理过一段时间哦，所以你要锁定就是真正有利基性，然后趋势够明确的，然后又有整理过，对不对？又整理过之后就是走原来的路嘛，就像上次不是一样吗？对，我昨天才讲说之前也是这样子，上个波段有跟我们一起做朋友就知道，上次我们也是怎样买进以后结果就喷一大段，有没有？上次也是在整理完之后整理了一段时间之后进场，后面就直接就狠狠的赚一大段啊，这次也整理一段时间嘛，对，那整理一段时间之后你第三季产能就要出来，新客户就要进来，是不是？那个如果全产的话，获利的这个成长性是非常大，所以我才说其实要把握好股票齁，那后边就是要把握好机会啦，那所以呢指数有时候没拉回就算了，但是有拉回的时候当然就要好好的把握，对不对？当然每一次拉回以后都是新标股开始的时间，好，所以呢下礼拜你要做什么呢？当然就是把握新标股嘛。那现在今年其实新的族群也很多啦，但新的族群会有些轮动，对不对？比方说大家讲到军工，好，军工今年是一整年的重点哦，好，今年一整年都要看军工，好，但是军工里面它还是有不同的分类嘛，那再加上筹码状况也不一样哦，好，所以有些股票是稍稍休息一下下啦，
好，那比方说是呢，看到像是长荣行就稍微比较休息一下，好，但基本上我觉得它就是一个箱型啦，好，但是箱型是它就维持在这个箱型，好，但不会马上冲很快，好，那原因是因为它市值是比较大的，好，但市值是领先别人非常的多，好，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就会有一个稍微有个中期的整理嘛。那其他像是雷虎也是嘛，好，那雷虎其实是中线是非常有潜力的啦，好，但是它就是一直被注意。好，那一直被注意的情况下就有可能会分盘交易啊。那分盘交易因为上次有分过一次嘛，那我们的制度是这样子啊，如果你分过一次不久之后又分第二次的话，它就变成20分钟了啊，那个情况就会比较短线上面比较不会那么不容易喷出啦。好，这就是制度面的影响咯。那制度面影响有时候是你没有办法去改变它啦，好，因为20分钟如果真的分盘20分钟的话，那难免要震荡一下嘛，那这样的话时间是会拉长啦，但军工里面的方向是对的。好，所以的话军工震荡后你应该看什么？其实你可以看利基性够的，你应该要看利基性够强的。什么叫利基性够强？就是说就只有我会做而已，对不对？只有我一个人而已，好，只有我是独家的生意，我要拿独家生意的那个就是会最强啊。所以呢我觉得接下来军工的标股也会发动，好，所以今年是多题材多面向，那当然也表示机会很多嘛。好，所以还没有跟上朋友当然趁这次整数震荡的时候下礼拜就新标股咯，好，所以要把它把握好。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跟大家聊，休息一下待回来。欢迎回到现场来。好，那所以呢如果讲到军工，好，那么这次拉回震荡之后的话，大家都换手了。好，那换手之后的话每个情况是有点不一样嘛。好，我刚刚讲到有些人的话就是说还是非常非常好，好，但是有的会稍微整理一下。好，那接下来的话我预计下个礼拜应该有两档股票的话会先带头冲出去的。好，那这里面的话你会想说什么样的股票会先冲出去？好，那军工里当然是利基性够强的嘛，简单讲就是只有我一家啦，对不对？只有我会做的，对不对？因为这个特色就是你的方向是对的嘛。那如果你的利基性够高，就只有我会做的话，好，那这个产业好的时候你是第一个好，对不对？那如果又有加上别的东西就更好。好，所以有些就先喷出去了嘛。好，这个在讲的就是今年可能还不止今年哦，好，有的股票它是非常强劲的成长。好，我们来看看这个宝盛光哦，那宝盛光是不是就先喷出去了？对，所以军工一样，它只是换人而已啦，只是领头的换一下啊。好，领头的股票的话呢，这次震荡之后的话就换人领军了。那领军的话当然是有这个逻辑在嘛，所以我就说独特性够强的哈，或者是说只有我一个人能做的，会是优先锁定的东西。好，因为大户也是讲嘛，对，就只有我一个人做，没有别的竞争者啊。对，那宝盛今天就第一个先冲出去了。好，那如果讲到军工呢，它是国家太空计划，然后包括我们的福尔摩沙卫星八号，对不对？它也是关键的供应商，然后出军备局401厂，好，还有中科院。好，所以呢技术的含金量是非常的高，而且也是少数什么少数可以做到太空的啦，可以做到军用太空，他们的规格跟技术的要求都是比较高的，跟消费性不太一样，对不对？消费性的产品你看到光学厂商镜头厂商消费性的其实有好几家嘛。好，那个技术的层次是有些差别的啦，对不对？简单来讲的话呢就是可以从这个来看啦。好，你如果台湾厂商大部分都是在这个区块里面，对不对？那这个区块里面就包括很多消费性的电子。好，那宝盛东西就更高阶一些。好，那更高阶是第一个它的精密度跟它的曲面的精度都高很多，那这个区块里面的话呢台湾就只有这一家而已了。但这用到哪里呢？这重点就是用在航太里面、军工里面，还有什么？还有一些非常高精密度的，比方像是这个高阶制程。那重点在于什么？重点在于不只是精密度高，而且单价也很高。好，因为你单价是比难度就比较高嘛，难度比较高的时候单价也高，
对不对？所以你的 ASP 跟你的这个技术层次都是比别人要高很多。那如果把它稍微分类一下的话呢，就可以看出来哈。那其实三 C 产业会在这个区块里面，所以你看价钱是怎样，这差十万八千里哦。对，从最低阶的，然后一直到高阶的，这个价钱市差不是几趴的问题而已哦。那甚至于也不是一倍两倍的问题哦。可是你看这个价钱，你越往上就是越难，那厂商就是越少。那当然就跟精密度有很大的关系，所以这精密度也是相差十万八千里。好，那国内有很多是在这里啦。好，那保证的东西就是比较高。好，因为呢它就是技术的精密度比别人高，那单价就落在最高的这一块。那从这里又会往这里走，对不对？因为这包括什么 EUV 里面要用的，对不对？这个就是别人完全赶不上的东西。好，因为其实军工也好啊，或者是先进制程里面都在这一块，甚至于有些还在这里，那这个其实别人都跟不上来啦。所以我说如果军工第一个好，他当然就会一马当先嘛，因为就没有别人可以做嘛，对不对？没有别人可以做的时候，国内就我这一家嘛。啊，当然别的东西也是啊。好，包括像是爱斯摩尔在台湾扩厂不是吗？对不对？爱斯摩尔扩厂里面，那来看看，这是宝盛在去年底的时候，其实他就已经把今年的布局做好了。好，就今年他就是要全力扩厂了。那这个扩厂就为什么？就搭配爱斯摩尔的扩厂。好，因为爱斯摩尔也是今年也是这个要开始扩大嘛。那这就是独家的供应了。好，因为台湾就只有这一个而已啊。好，所以的话在今年就会在新的厂就要全力扩出来，开始导入相关的设备。那这就是跟国内其他人是不太一样的，跟国内其他人都不完全不同。好，所以的话呢技术能力是非常强啊，然后再加上两个动能啊。好，所以你看今天就一马当先冲出去了嘛。所以我才说盘震荡的时候，盘拉回的时候，像前两天是有些无差别性，好，就几乎所有股票都有拉回，营收好的也跌，营收不好的也跌，对不对？获利好的获利不好的都有拉回。那接下来你要做的就是第一个，后面还持续要大涨的，真的好的，然后还要涨一大波的，你当然就要锁定。这个我们昨天就已经先提醒了。好，那另外还有就是震荡之后就会有新的主流，就好像军工里面，好，他可能会换人做，那其他产业也是。好，所以你要注意的是，接下来谁是下个礼拜要先喷出去的？好，那当然就把它先锁定好了。所以才讲说拉回有时候是好机会啊。好，因为指数不拉回你也没有很漂亮的买点嘛，对，就像材料不是昨天也跌吗？对啊，前两天也下来的时候，那就是市场的影响啦，市场情绪的影响啊。但情绪有时候这个说过去就过去了，因为情绪通常它不会影响太久，但是业绩更实在，对不对？将来的供能更实在嘛。所以指数还没有整个喷出去，才刚刚这个今天才翻红上来，拉出下影线打下一只脚上来，但是材料已经准备创新高了。好，所以今天就大涨26块钱，546块收盘，转眼就要创新高了。那接下来就一起迎接后面的4月份开始呢，获利就更强劲。好，因为其实三月本来就强了啦，只是三月把一次性的费用扣掉了而已啊。那四月开始呢，这个没有一次性的费用，那四月的获利会很强。然后五月份完整反映扩厂的效益，然后第二季开始会开始小幅度的涨价，然后再开始大幅度的涨价。所以这都是后面怎样，后面要迎接的利多。所以股票其实最终还是会走它该走的路啦。好，它该有什么价位，最终还是到那里。所以如果空间很大的股票，当然你就要把握好啊，对不对？那当然这个礼拜我觉得比较好的是指数有拉回，那拉回之后的话也是调整脚步的时候。好，有时候我觉得每一次震荡之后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重新布局跟换股的好时间。好，因为如果你手上的股票那么在之前没有这么理想，或者今年题材读不够的，那就可以趁这个时候好好一起来了。好，那当然接下来的话呢后面就是520咯，520马上就要到咯，所以520大家记得一起赶快来把握。好，你看它材料一直喷出去，好，但是重点是好股票还有哦。那么每一次震荡之后就是出新标股，所以就是这一档，好，今天把密码说出来。好，把密码说出来的话呢，马上就会告诉你五月最爱你的标股。所以话五月份520要做什么，就是把握新标股。那打电话来，今天记得把密码说出来喽。说出来之后，就会直接告诉你五月份最爱你的新标股。记得现在就可以打电话进来了。也祝大家周末愉快，明天见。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